秀兰玛雅老师请。我觉得今天静伦已经很用心很用心的在唱这首《天使嫉妒的生活》。那我本来会想说，诶，因为这首歌很曹格嘛，曹格唱歌就是有一点那种很迷幻啊的那种曲风的感觉。那你今天我觉得今天诠释的很好，诶，我本来会想说可能力道会再弱了一点，结果没想到你今天的力道还蛮够的。你知道我整首歌我觉得你的起承转合啊，然后在一些层次上面啊，尤其是你最好听的你优美的气音大量的存在着，就是不会影响到你这个吸气的那种感觉，我觉得很好。这今天这首歌我觉得唱得真不错。洪金尧老师请。我觉得呢，你今天选这个歌反而让我看到静伦好像在唱这种 R&B 的也不错，哎，欸，好像你比较少唱到这样的，对不对？因为我拍子不是很好，所以尽量避开，还有转音也是在，可是因为来到这个舞台，我觉得应该要挑战不一样类型的音乐，对。嗯，我觉得你今天的拍子不会不好啊，哦，那可见你真的就是进步，就是说在这个领域当中，欸，你又开发到这个 R&B 的这条路，我觉得反而整个那个应该是怎么形容，就是行云流水，哦，很顺畅。到了最后的高音，哇，所以你的病已经也好了，对不对？就刚刚唱的时候突然不见了，哦，一唱完我就，是，我觉得反而你的高音更自如，那我会觉得说，哎，这样子的唱法是我第一次在这个舞台上听你唱，所以我认为其实你是可以驾驭 R&B 的。哦，点点加沙瓦公布，很棒！今天给你很高的分数，谢谢老师。挑战的是李子成92.1分啊，今天的黄静伦《天使嫉妒的生活》能不能过关呢？评审，请给分。有再一次的在舞台上开创了另一个新的领域，分数来到89、90、91、92，小数点继续跑93，哇，恭喜得到93.1分。成功卫冕10冠，累计奖金30万元。哇，整整的赢了1分呢，相当不错。我的最高分。对，而且真的，你只要肯用心，评审是听得到的。是。我们今天回顾今天的总整理。谢谢今天所有选手带来精彩的表演，更感谢现场的观众朋友陪伴我们，谢谢你们，更感谢辛苦又专业的 Number One 评审团，谢谢，谢谢评审老师，也再次谢谢用生命伴奏的孔锵大乐队，谢谢老师们，更感谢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对我们节目的鼓励，同时别忘了每个礼拜六晚间8点，锁住电视收看台湾 Number One， 台湾 Number One。